1600股民开讲，股民的疑难杂症由老师来开讲。这辉达财报果然是不让虎妈股民们失望哦。上季财报惊艳，展望优预期，盘后股价是一度狂飙超过10%。不过今天台股的 AI 异军表现却是落期掉分数哦。这资金轮动到部分的题材股，还有投信新布局的股票，今天在做发动。到底呢？这 AI 股的开高走低，还能报警处理吗？或是转到新发动的个股涨势更猛呢？今天为您请教分析师翁世俊了，世俊老师好。品权午安，大家午安。好，那在辉达财报神助攻的带动之下，台股离19000更进一步喽。最近很多强势股都是一波到底不回头的。最近追踪的士电今天又一度盘中亮灯涨停板，本波狂涨态势压不住哦。那比较大牛的华通今天也拉出长红，发动刚刚开始吗？补涨可期吗？这些强势股的操作，今天为您请教分析师曾英杰、杰帅老师好。品权好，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来看今天台股盘面哦，果然辉达财报真的不会让人失望。哎，今天世俊指数在辉达神助攻之下，看到我们又创了历史新高价，现在看起来真的是离19000关卡咫尺之遥喽。我们今天先看一下外资的操作，今天有一些大型股获得了外资青睐，今天买超是来到了164亿元，投信继续小卖，那自营商开始也加大了买超的力度，今天买超台股78亿元，那外资目前期货净多单稍稍再做增加，现在来到超过3000口了。那因为台北股市这一波真的是一路涨不回头哦。那因为今天是刚好搭上了辉达财报，盘后大涨利多。如果台股真的要挑战19000，哎，其实精彩是今天晚上就要看辉达有没有机会直接一口气挑战新高了吗？对，应该非常有机会啊，因为它的财报我们昨天有讲嘛，一定是优于预期啊，这想都不用想，果然是打败所有的华尔街跟这个分析师的预期啊，也比这个之前的财测好的非常的多。好，那辉达财报也有预期，所以盘后股价大涨7到9%，早上我刚刚看的时候好像涨了10%，10到12%，所以前高746应该会做突破。好，那今天当然是受惠这个辉达的财报激励嘛，所以外资也做了一个买超。那这个期货还有净多单，所以因为昨天是结算嘛，结算完它还是维持净多单，所以代表外资并没有做一个避险的动作，它只要搭配它现货买超，那指数就会继续往上涨啊。所以大盘其实就是简单来说，其实5日线都没破啊，就是超强势嘛。那这个低点也没有破。好像印象中是18550吧，好，那只要守稳，基本上都是偏多，所以现在来挑战19000，那到了19000可能就会稍微整理一下，这是大概目前是大概大盘是这样看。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今天其实强势族群哦 ，AI 是开盘有涨，那但是有一些都开高走低啊，一线部分啊涨的是网通。啊，下礼拜有这个 NWC 大展，其实最强的是这个 CPU 啦，啊，矽光子，主要是因为这个 OpenAI 它发表这个 Solar， 那现在是看说。这个比如说你讲一句话，或者说你给他一段文字，它会帮你生成一段影片嘛。当然这个生成式 AI 就越来越重要，所以现在讲到说这个光通讯部分都相当的强劲，然后再来就是重电啊、政策面、航运这些目前的主流。好，那我们当然先从 AI 来看了，因为今天台股指数稍稍留一点点的上影线，其实大家都在问了 ，AI 这个指标龙头股的辉达财报很好。展望的部分其实也没有让市场失望哦，也是比预期还要来得好，其实都是好上加好。但为什么今天很多 AI 异军股，什么广达、伟创、技嘉、伟影都开高走低，为什么呢？好，那其实几个道理跟大家讲一下哦。那我们先看一下财报，简单看就好了，反正都很好嘛。好，那就是说我们昨天讲的。它公布去年第4季营收是221吧，就比预期的高很多。好，那毛利率也很高，76%，吓死人了。好，那台积电的毛利率也才55%，哦，这个辉达就高达76%。哦，当然主要是因为资料中心跟游戏事业带动。那再来说这个第一季的展望，营收是240亿美元，那一样再创一个历史新高嘛。哦，季增9%，毛利率77%，哦，比市场预期的都高很多。好，也就是说展望好上加好。好，然后可是指标股啊，比如说像广达、伟创、技嘉、台积电、台光电、台耀、奇鋐、川湖，那今天基本上大部分都是开高走低。那除了设备股啦，设备就真的很强嘛。好，那其他的大部分都开高走低。主要原因第一个法人调节嘛。好，最近投信都是在卖这些 AI 概念股，像今天我看一下这个盘后筹码，广达、伟创也是在卖，那可能做一点逢高获利了结，并不是说看空，可能说因为也涨多了。好，第一个这是这个原因，因为它最近在卖，所以也没有必要说今天一开高再去拉它，没有必要，所以有点开高走低。那第二点就是说，也有些人去赌这个
说辉达财报会很好，因为大家都共识嘛，所以说昨天有买的，今天一开高，当然先卖一趟再说嘛，对不对？那再来就是说，不管是我们先看一档伟创好了，伟创那因为前一波的话跌下来，今天反弹起来也会有一些套牢的卖压，啊，所以大致上是这个原因。那我觉得就是这些股票长线都看好了，可能要来回操作。好，所以开高走低，其实还有一个部分就是筹码面的一个隐忧了。哎，刚刚世俊讲到了，就是开始法人有一些可能真的就见好就收了，投信在卖这些 AI 股，那我就要问喽，他们卖 AI 股的一个资金到底转到什么新方向呢？好，我今天帮大家整理一下，说投信大风吹，虽然投信最近都是呈现卖超，天天卖，但是他买的股票还是很强。是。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他卖的股票。他卖的股票就是大致上就是像面板双虎啊，比如说群创啊跟友达，都是卖的啊，卖超最多的应该是群创啊，因为比较低价啊。那你像广达跟伟创最近5天哦，我们看5天嘛，也卖了大概1.4跟1.2万张，这是统计到昨天。我刚看了一下，今天也是卖的啦。好，今天所以说有一点被它卖下来。好，所以大致上像智原最近也蛮弱的。好，那买的部分哦，那就是范围就相当的广，就是蛮杂的啦。啊，消费型电子，比如说良微，啊，最近也涨蛮多的。好，那像华通，啊，最近也涨蛮多的。今天拉涨停板了。对。那重电部分像士电跟这个世纪钢，最近都相当的强哦。好，这个以为说去年已经涨完了，而是今年还继续涨。好，那像是这个消费型电子又像全新，好，那航运的话就是长荣跟这个新兴。那今天买超第一名，我刚刚看的是这个2603的长荣哦，本来以为今天资金会被吸走，结果也没有，哦，就长荣还继续涨。好，那还有像昨天第一天买的是8147的正凌，今天就攻涨停板，所以这些还是可以做参考，只是涨得有点多，因为它也搭上这个 AI 伺服器的列车，哦，那站到边啦，然后就股价也是相当的强劲。好，那说到了投信大风吹，它龙年新换的一个股票，我们看到有些新面孔，包含像是华通，我们现在来讲好了，因为你说正凌投信一买就拉，华通是比较大股本的大牛股哦，今天有办法拉到亮灯涨停板。如果投信要做，有没有可能也展开新一波的攻势呢？蛮有机会的哈，因为这个华通基本上大家印象就是比较股性比较温和一点，就是大牛股啊。那它其实是这个全球 HDI 版的龙头哦，题材很多。那首先低轨卫星，它做低轨卫星版嘛，好，这是它主要最近的题材。那再来像之前也有像是这个华为的手机供应链嘛，那低轨卫星的这一块哈，不管是 SpaceX 亚马逊的订单抵消了这个苹果这一块，因为以往它也是这个很标准的瓶盖股。对。那这个苹果手机当然目前是稍微是淡季嘛，所以营收就没有出来。那最主要会涨原因还有就搭上这个 AI 伺服器的这个 HDI 版啊，所以股价今天莫名其妙就直接往上旱地拔冲，冲到一个涨停板。好，我会把它列出来。好，投信其实最近有买没有很多，但是今天爆买。好，今天买超的张数就非常的多，那直接攻上一个涨停板。好，那我们先观察一下，这个是整理了很久，大概有从去年12月去年12月这边对，好，然后整理了很久之后呢，对，3、4个月，均线全部纠结之后呢，一根红 K， 好，所有均线都往上，好，然后创了一个近期的新高，不是历史新高，但是好几年的新高，所以我觉得股价应该有机会往上冲。那刚好早上是有。我看到国内的投顾就是有凯基有把它调高目标价到100元好，那这个投资人是蛮捧场的直接把它拉到一个涨停板。好，那我先观察一下明天，如果说你空手的，当然有拉回到接红 K1/2，我觉得都可以去做布局。那看一看有没有一些隔日冲大家看，如果没有的话，应该还有机会再往上冲。好，那你刚刚特别讲到，因为投信新买的股票，今天还有大买长荣，那比较特别是我们昨天就在聊了，到底这个航运股近期的强势表现有没有可能今天被 AI 的资金给做吸走？结果竟然是没有如果说连这种货柜龙头都动，代表这一波是来真的吗？其实我比较看好散装结果今天散装也有涨但涨幅没有那么大结果今天涨的是长荣，主要因为台华它公告它买进长荣1950张，每股是148.75，大家看到这个就有信心了。好，那刚好其实货柜三雄唯一能操作的比较好操作的比较强的应该就长荣啦。它之前是除息70块。这能完全填息是非常非常的可怕真的是完全填息，填息价是155。所以它最近大概就是因为完全填息之后呢，这一波这样填息完之后，开始做个横盘整理，然后155大概破了就反弹，破了就反弹，结果就真的给它攻过去了。那因为筹码面是非常的不错，我认为是有机会去挑战前高，不过过高之后你可能要稍微做一点减码，
好，那看有没有法人再继续买。好，那我们再帮大家继续追踪 AI 股。其实我们昨天在聊台药，为什么在很多 AI 股今天开高走低的同时，我们继续追踪它呢？到底哪些 AI 族群是真的拉回我可以找买点的？好，那一样看台药，主要是说，刚刚不是有列一多这个 AI 概念股，那其实法人都做调节啊，如果调节的话就比较不好拉，那反而台药这档股票，法人是这个投信它还是持续做买超，你们看这个投信还持续做买超，所以你看它这个分时，我们看这个分时今天的江波图好了。它反而没有杀尾盘它这样开高之后拉回之后，它尾盘是稍微往上拉的，所以我觉得台药这档股票是还有机会去挑战前高，因为它毕竟套牢卖压没有很重，而且投信是在这边才买的，有没有？在这边才买的所以它的成本也是蛮高的并不会说往下杀。好，那所以我们再回头来看看，因为今天台北股市指数又再度创新高了，所以现在选股我们要用更严格的条件来做筛选。如果搭上了法人筹码，这个条件塞进去的话，现在还有哪些才刚发动个股可以做注意呢？好，我跟大家讲现在涨成这样，大家都想要进来抢股票，不知道抢什么，还有怕你追到高点，对不对？所以你必须要留意一些法人有没有进场。所以我帮大家整理了投信潜力股。好，潜力股当然你可以用这个投本比来看，你光看这个买卖超有时候会失真，它有时候会买一些大型股，比如说人保，有人说这个宏基，那主要是这个 ETF 买的。好，那怎么样看潜力股？就我们每天都会整理这个投本比的排行，那很容易就找到标股。好，那你就可以扫一下这个 QR code，或是你在你的 LINE 打这个小老鼠 WENG888，好，然后你就会看到我的这个 LINE，好，然后我就可以把它加入进去。旗鼓大富翁右上角记事本，好，不止今天其实我每天都会把它放进去。好，投信的潜力股如何有标股，你基本上你就从这里抓就可以了。好，那我看到，因为呢，辉达财报非常亮丽指数再度创新高。但是刚刚呢，世俊老师讲到了，现在选股真的难度蛮高的大家很怕追高，但又想要来参与这波股市的一个热度。那怎么挑法人筹码当靠山的投信潜力股有哪些标的？大家可以来做短线上的掌握，可以在世俊老师的赖群组里面找到更多有关个股还有筹码面的整理资料了。好，那等一下回来我们会帮大家看，因为今天强势指标股的市电，盘中又一度拉到亮灯涨停板重点股本波最猛就看它了，短线到底还能追，还是能够找复制当初市电起涨模式的讯号股？今天可以来做观察。等一下回来请教杰帅老师。回到1600股民开讲，看一下台币最近在31.5块的关卡多空交战今天中场是小升0.6分，中场收在31.519元的价位。那回到盘面来请教杰帅老师喽，老师今天指数又在创历史高点你今天有讲到了台北股市本波，你的看法是直接看到2万点。我比较好奇的是，这个位阶你怎么算出来的？那如果还有空间的话，现在还可以买股票吗？好了，现在庭娟首先呢，跟这个庭娟问这个问题，我相信也是很多这个股民的心中的一个疑惑。那现在有很多分析师都跟杰帅的看法一样，上看2万点。问题是杰帅为什么会上看2万点？我的依据到底是什么？我想要借由今天这个节目一开始跟大家来说清楚、讲明白，这个2万点绝对不是我用凭空的感觉去喊出来的。我要算给大家听大家先来上一个简单的数学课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过完年后，这里是不是有个跳空缺口？这个跳空缺口它叫500点。来，大家认真听我要上一个数学课给大家看这里是500点的跳空缺口，那这个跳空缺口其实很有象征性，也很有意义我们来看一下之前去年在11月中旬的时候，这个跳空缺口大概是200-300点左右，而这个跳空缺口它直接越过了17000点，从17100点开始起涨。来，各位认真听从17100点开始起涨，涨到这个地方非常接近18000，但是没有过。这中间我们掐头去尾，它大概涨了800点。来，800点请你记下来那这一次这个跳空缺口，它是这个跳空缺口的2倍，2倍大概是2倍那这个2倍代表什么意思？如果这里可以涨800点的话，那这一次的跳空缺口一开盘，它直接从18500点起跳。请你把18500点，再加上800乘以2，也就是1600点，等于多少？就会刚好是20100点，没有错吧？所以说代表说这个行情不会涨到今天就结束，后面还有空间。而且现阶段我讲过了，台北股市是完全没有败相。所以亲爱的投资朋友，我要告诉大家你现在对股市很心动，我知道，但是心动
不如马上行动。现阶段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要选对股票，给它做布局，然后好好的来准备迎接2万点的行情哦。那怎么选股呢？我曾经在这个节目上啊，也讲了快2年了。我说啊，我们要选股票，基本上一定要找那种刚刚起涨的股票。那所有的股票在起涨之前，我们就要去研究一下，它到底有什么征兆，有什么讯号，利用这些征兆跟讯号，我们就可以轻松的来做布局哈。那当然，所有的股价趋势要转多之前，它的 MACD 一定要先形成黄金交叉，这是一个必备的条件。为什么我要写在第一条？很重要，因为我们的股民啊，基本上都是习惯做多。如果你习惯做多股票的话，你就一定得买趋势转多的股票。那当然，如果这档股票有人买，它自然就会出现突破整理平台的 K 棒。所以这2个条件可以说是密不可分呐。那当然，我说了这2个条件啊，其实如果说以我来说的话，我平常呢，因为工作也很忙碌，我也没有不可能说一档一档去检视，所以我说了，我们现在可以利用 AI 人工智慧高速运算的方式，再结合这2个技术分析的逻辑，让我们可以做到一件事情哦，急速掌握到强势标股，而且只要发现底部起涨，这个 AI 人工智慧它马上就会侦测到之后，我们发现的是马上就可以进场，所以我们可以借由这个电脑这个工具 AI 人工智慧高速运算的这个方式，来帮我们来快速的找到股票。是。好，那我要请教杰帅老师，因为其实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也蛮领先哦，就杰帅老师提醒大家注意到，像士电还有利基，哇，这2个个股短线飙速真的很惊人，而且是一路冲高不回头。但问题是，真的涨一大段上去了，大家不知道怎么追哦。我想问老师，现在还有没有类似你刚刚讲的条件，底部刚起涨、趋势刚转多的股票呢？好的，像刚刚庭娟也讲到一个重点哦，像这个士电也好了。像这个利基也好，我在过年前就大声疾呼，而且是面对着观众朋友，告诉大家有资金就赶快买，特别是利基哦，我就像当时就是像这样看着这个镜头，告诉观众朋友不要怀疑，买就对了。那到底现阶段有没有像利基刚刚那时候出现起涨讯号的股票呢？今天我们第一档就是要来慎重的跟大家做一个介绍哦。这一档神机大家一定要认真听、仔细听哦。这一档股票它在12月份的时候没有表现，1月份的时候也毫无表现，但是现在2月份来了，各位看到没有？2月份现阶段它的 MACD 才刚刚形成一个所谓的黄金交叉，而且重点是第2个条件也成立了，它在昨天已经出现了一根突破整理平台的 K 棒，所以这一档股票基本上我是很看好它后面有很大的补涨空间啦。各位去看一下过年前的利基跟过年后的利基，真的是2样情啦。过年后的利基真的是一飞冲天啦，士电也是一样，都是在2月份之后才出现一个补涨行情，所以这一档股票它有机会复制士电跟利基的这种走法。那我们看一下 AI 怎么说哈。那 AI 它在2月20号，也就是前2天的时候，第一个它先出现一个所谓的买进讯号。第2个，它在2月20号的时候正式趋势转多，所以这一档股票，我认为它后面至少还有2成到3成的涨幅空间哦，因为它现阶段才涨8%。那当然，这一档股票我也讲过哈，我们每天其实在这个记事本里面，下午4点钟都会帮大家精选底部起涨的个股。我讲过了，我只要选出来的股票，投资朋友不要怀疑，你们都可以做布局。那要怎么样知道我所选出来的股票呢？我们就来请这个庭娟告诉大家哦，是今天呢，我们在这个4点钟的时候，我们是不是真的有帮大家找2档股票？老师每天两档股票都会在这个群组来做公布了，今天2档大概也都100多块的股票，对，都100多块。所以投资朋友，我说了哈，心动不如马上行动，绝对不是呼口号。如果你真的对这个行情啊，你真的也跟杰帅一样看好的话，我说了，就是要把握这种底部起涨的个股。好，那讲完了这一档股票之后，我今天特别还要再跟大家提醒这一档股票叫华通2313哦。各位仔细看哦，12月份是不是没表现？甚至于到1月份，它是跌到低点65块。那为什么它现在呢？今天呢，为什么可以涨得这么凶？因为它的趋势已经转多了。如何在65块附近布局？很简单，看 MACD 就知道。它一转多，你马上买进。这里的整理过程当中，你都不用理它，因为它趋势都在多方。那今天这根 K 棒出现之后，我更可以确定一件事情：有人在买。因为有人买，它才会出现一根突破整理平台 K 棒。所以这一档华通，它后市绝对还有补涨的空间。那我们来看一下 AI 怎么说的哈。AI 在1月24号那里70.4块，趋势转多，然后各位仔细看了2月5号这一天，它又再度出现一个买进讯号。我说了，我最喜欢这种双重确立讯号。那因此它后面还有2成左右的一个空间哦，因为我说了，像这种双重确立讯号的股票，它基本上都有最起码有3成的涨幅哦。那当然，这档股票我们有事先预告，有在2月5号那一天封关日那一天我们就预告了。所以我说了，我这个
Light 的平台真的是在帮助股民。投资朋友，如果你真的想要布局股票，而不知道布局什么股票的话，现在就可以扫描 QR code， 直接来看一下我今天帮大家挑选出来的2档股票。那刚刚我讲了哈，不管是神基也好，或者是在华通也好，它都有3成的一个涨幅满足。这个依据是何在？我们来看下一档股票，我们讲了好几遍的士电哦，士电1503嘛，过年前根本就毫无表现，在平盘附近，有没有看到？12月份没有表现，1月份没有表现，那当时在这个整理期的时候，我就一直告诉大家，这一档股票可以布局，因为它的 MACD 已经形成所谓的黄金交叉，它真正喷出的时间点刚好就是在2月，各位有没有好漂亮的幅度啊？大家都最喜欢这种幅度啊。那所以，我刚刚讲了前面2档股票，它都有机会像士电一样这样表现。那当时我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我跟大家讲的时候是在什么时间点？我们看一下 AI 就知道了。AI 是在1月24号的时候趋势转多，1月31号的时候，各位更正，2月1号的时候，它又再度出现一个买进讯号。各位有没有看到第一个讯号、第二个讯号？结果后面它涨几成？涨了44%，也就是说它涨了4成了。那刚我讲的第一档股票神基，对，它只涨8%，第二档华通它也只有涨10几%。所以如果说这些股票能够像士电一样，只要涨30%左右的话，它代表它后面的一个补涨的空间还是有的。所以投资朋友现在要布局的股票，就是要像我今天所讲的第一档或第二档股票，还有补涨空间的股票来做布局。那另外在我们的这个记事本里面，我说了，我们除了在这个 Light 里有事先预告之外，记事本里面每天都有很多重要资讯提供给大家哈。像这个早上9点半。我会提供一份大盘技术分析研究报告，甚至于在今天，我很简单跟大家讲说，我这个2万点是怎么来的，我都算得非常清楚哦。所以呢，这个大盘技术分析研究报告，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再来3点半的时候，我会录制一个直播教学影片，这个直播教学影片的内容讲的都是我们实战布局的股票，包含进场的买点，还有出场的卖点。我都会很清楚的在我的直播节目当中跟大家一一的来做一个分享哈。那当然，今天下午4点钟也帮大家找了2档股票哈，都是100多块，欢迎大家呢踊跃的来做加赖的动作哈。那跟杰帅交朋友，我跟你讲，真的是好处很多。譬如说，现阶段股价已经来到18800点，你找不到好股票，你的股票不会动，甚至于再跌，你有想要换股操作的，跟杰帅交个朋友，你就可以知道要布局什么股票了哈。那至于怎么加赖呢？有2个方式哦，跟大家做一个说明。第一个方式，拿出你的手机对准这个 QR code 给它扫下去哦。好，扫下去之后5到10秒钟的时间，你就会看到我们的这个 Light 啊，那你就顺利加入了哈。或者透过第2个方法，直接透过这个 ID 搜寻小老鼠 A957， 小老鼠 A957哈，直接就可以找到我。找到我之后，第一件事情哦，来各位记得一件事情哦，加入我们 Light 的最重要的第一件事情，一定要先输入数字键888哦。为什么呢？因为我每天的直播教学影片啊。你可以直接透过输入888之后，我们就会把这个直播的教学影片传送到你的手机 LINE 里面哈。那另外在今天的记事本里面有2档股票都很重要，我帮大家精心挑选的哦，都是底部刚刚趋势转多的股票。那如果各位想要布局的话，可以赶紧到记事本去看一下这2只股票100多块到底是什么股票。那另外人工智慧的一个选股教学的影片，只要各位加赖之后，简单的回复888。我就会把影片传送到各位你们手机的 LINE 里面哈。所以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我说了这个多头啊，多头续航这个字打错，不好意思哦。多头续航19000大关可期，不止19000，甚至于我跟大家讲，已经看到20100点，是20100点了。怎么算出来的？今天节目一开始我就跟大家很清楚的做一个数学的一个教学。如果各位没有听清楚的话，没有关系，我们的节目你可以再多看几遍，你就会很清楚的知道为什么这个指数我会看到2万点的理由还有原因，我都讲得非常清楚哦。那请各位记得，今天不管怎么样，一定要想办法加入 LINE， 然后看一下现在还可以布局的股票有哪2档，都是100多块的，欢迎各位踊跃的来加 LINE。好，我们看到最近的一个指数哦，持续呈现金金涨，已经直接要剑指19000大关。但是杰老师其实看的空间是更高的哦。但是呢，很多个股现在大家不知道从何来挑选，有没有哪些其实现在才底部刚刚起涨，甚至趋势刚刚转多的这些的个股挑选。